经过21个小时的等待还有飞行，我现在终于到夏威夷了。但是我现在不确定我的行李有没有到，因为我之前在达拉斯错过了一班飞机，我担心他的行李会没有到，所以我现在去看一看行李。我朋友应该也来了，那么等一下就去行李中心看看，先确定行李再说吧，大家见吧。Boulevard, we can go.